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黄安主人。今天我分享一道非常有名的一道粤菜——四肢蒸盘龙鳝给大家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条河鳗，用热水烫一下皮，把这个粘液把它烫掉，再把它清洗干净这个粘液。清洗干净了，然后呢，我们做一个镰刀切片哦，然后呢，连着刀的，不要切断的那种。好断之后，我们把里面的内脏把它拿出来。洗干净之后，把这个鳗鱼控干水分。我们再准备点小料，姜、豆豉、蒜末、干葱，淋上花生油。河鳗我们加入盐、鸡粉、白糖、胡椒粉、生抽、蚝油一勺、花雕料酒，最后把这个小料也倒下去，来点生粉抓拌均匀，最后来点老抽抓拌均匀，腌制15分钟，直接摆入盘中卷起来哦。剩余的酱汁也放上去，直接放入蒸箱上气蒸8分钟。好，四只蒸盘龙鳝就蒸好了，撒上迷人的葱花，浇上热油，四只蒸盘龙鳝就做好了，粉丝们先吃，干它！